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他妈的这个屌视频家里有3.2万的播放量，这视频我就做了半个小时，我甚至都懒得配音做封面，播放量竟然还能这么高，我觉得这视频的播放量是对我其他视频的侮辱。分。那么今天给大家来一期好像是赛季初大师的小讲解，我不知道，因为这视频已经在我的文件夹放很久了，它可能是上个赛季的素材。哎，管它什么时候的，这游戏不管什么版本都换汤不换药的，玩来玩去就那点东西。来看视角吧，他已经在连接里活了，脸上还有人。我操，简直一梭子子弹打中一枪，看来这些都不简单呢。来铁头，这个跟枪我爱了，什么定位是跟枪？那道有个人，滑铲，那人不漏了。再看一眼白房窗口，可以的，会这样子排点，我感觉他意识应该挺好的。上铁二，铁里队友被人打了，起刀，这个希望很危险啊。他妈的，他枪法也挺危险的。没事，还是收掉。还有一个被杀，下来。好，他也被收掉了，坏了，在红房复活了。哎，不过榜一有个人，穿个几枪，掏刀了，就看那边会被架塌了，架塌他就死了。哦，进一网游戏，那没事了。哎，怎么有人？我操，什么鬼？有个人跟他并驾齐驱。好吧，虽然他是最近反应过来的，但是枪最麻的，怎么感觉他灵敏度那么快呀？他的跟枪就是东拉拉西拉拉的。哦。骨灰剑一货拉拉，再来点附近，队友复活在一道了，打掉一个，脸里又红了，帮人刮了一下痧，我泪目了，他在第一个连杀中药出来了，又帮人吸了一下脚，我操，他们怎么会知道烟里有人啊？他应该是听到脚步了，开 UAV， 我操，典礼正，直接掏刀冲出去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这段应该是片尾，走铁通，马棚是对面的了。其实可以不用管满棚的人的，直接去白房顺便白刀控了就完事了，主要以他的枪法这边一打多满棚的人也不好打。进白房，队友跟对面的人全没过来，往中路丢了颗火，卧槽，电力进人了，全打掉了，但旁边有铝箔剂被烧死了，也没事，这波一晃而不亏。复活现在最好是去 A 道的，但他选择了去中路，往中路走很容易死的呀，主要在中路个人对枪也没啥优势，被看到就没了。队友复活点被顶到马棚了，点里也被对面炸了，打掉一个直接顶烟，被穿死了。他刚刚的路线如果是去 A 道，那复活点不容易被顶到马棚的同时还能守住这点。不过队友都很猛啊，这个点又被队友站下来了。中路没人，听到了榜六脚步，上榜二，点里打得很激烈啊，队友全死了，丢个闪，榜六的人在脸上了。啊，他刚刚丢的闪把自己闪到了，没事，他还活着。不过这点就是十几秒了呀，还要打这个点吗？打了也没用呀，脸上有人，这都能反杀。但然后呢？到了马棚发现白房这点就几秒钟了呀，那现在抢点还有什么意义吗？空枪，好，没了。我真的不理解，这波对面竟然还能差点被他四杀了，合着五个人四个人不开声音呗？算了，我帮我总结了，今天这位选手用中游被人评价吧，下来你们沉浸式的看一会儿。他可以跑步下来撞一下呀，你们先评分吧。那再来说下我的评价，今天这位选手的枪法可以给到这战提当的 T4 的水平，这没什么好说的，真的很骂。再来说下他意识，说其他的之前我想问个问题，就是他是不是把他的技能忘了，打到现在他没有用过一次技能，我就看着他的技能从最开始的那个弹药换成加特林，又换成现在的反应堆，他就没用过，他如果是技能一出就无脑放，那可以放三次了，但他一次都不放。另外就是他提前去下点意识太薄弱了，他整场打的其实没有什么规律，他的打法就是很单纯的哪里可以杀人去哪里，这种打法在热点界里是很容易出事的，一个不好就直接给四个队友背刺了。不过还好他这把倒也没有放什么对他队友很负面的事情，反而是他四个队友都会控复活点，所以这把往好的复活点拉。不过他还是有一个地方值得表扬的，就是会听脚步，我现在已经觉得会听脚步是个非常好的品质了，毕竟大多数人不用说戴耳机了，甚至都是静音玩游戏的，最终他意识也是真能提到 T4 的水平。好啦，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了，下期视频见吧，拜拜。Hold A. Enemy contact. Need backup.
It's all up to you now. 谢谢。